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怎么回事儿？你去哪儿了你啊？我去外面找上厕所。找厕所找一下午是吗？不是，我就在旁边附近瞎溜达，你可能没注意我吧？好意思吗？那么多大人等着你。行，哎，来，大姐，这给你啊。还以为你俩私奔了呢。哎，小韩呢？我不知道。不管他，我看这孩子喜欢玩，我们先吃吧，我们还得赶着回去呢啊，不等他。30岁了，还那么贪玩啊？怎么搞的？这不管他了，吃吧。哎，你听，有人在弹吉他，是个小孩哎。弹得好好听啊！弹吉他的人都很帅。爱上你就像牛奶爱上了面包，天生就一对，遇见了再甩不掉，这种搭配不多不少，甜蜜的刚刚好，你的笑是幸福专属配方，回忆发酵烘焙独特味道，能不能好不好作为永远的依靠。你怎么跟那小男孩说的？把人家吉他给抢过来了？我就给了他20块钱，让他去吃碗面，他就给我了。没想到你除了会下象棋，还会弹吉他。跟我们队之前一个替补学的，他们家就是像这样子的水枪。10几年前我们还去他家玩过，还下过这样的河抓鱼呢。你们一共有几个替补啊？3个，中途走了一个，还剩2个。那他们有机会上场比赛吗？其实没有。本来想等他们基础再好一点，也帮他们创一个战队，没想到我们先解散了。那你们解散了，他们呢？没有联系。你心里肯定很想他们吧？你再唱一首歌呗。做好准备，深深呼吸，想要带你爬到山顶，陪你看最美的夜景，想逗你开心。一起走，一起走，再远也不会忧愁，牵着手，牵着手，带你去宇宙遨游，给你所有最好的，轻轻说声 I love you。一起走，一起走，把你拥抱在怀中，牵着手，牵着手，我会陪伴你左右。时间定格这一刻，轻轻对你说 I love you。谢谢。要不然我们现在回去吧，出来也挺久的了。你先回去吧，我一会儿再回去。为什么？我怕长辈们误会。再说了，我还得去换吉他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。来，吃吧吃吧，这个菜呢是我们家乡的土特产，是我孙女儿做的。哎，是我孙女儿，真有意思，多吃点。哎，真好真好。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怎么回事儿？你去哪儿了你啊？我去外面找上厕所。找厕所找一下午是吗？不是，我就在旁边附近瞎溜达，你可能没注意我吧？好意思吗？那么多大人等着你。行，哎，来，大姐，这给你啊。还以为你俩私奔了呢。哎，小韩呢？
我不知道。不管他，我看这孩子喜欢玩，我们先吃吧，我们还得赶着回去呢啊！不等了。30岁了，还那么贪玩啊？怎么搞的？这不管他了，吃吧。哎，好吃，好吃啊，是。好。抱歉各位，因为处理工作耽误了一会儿。你到哪儿去了？这么大的人，你好意思吗？这么多人等你，坐下吧。好嘞，吃饭别发火啊！真是的。好了，别说了。村口吧，有一小哥弹吉他弹特别好，唱的情歌都把我听醉了，所以耽误了一会儿。有吗？有这人吧？这儿的人挺多才多艺的啊。是。你们先吃着，我去拿双筷子。吃吧。好吃，好吃吧？味道好。睡了吗？你书包里我落了件东西，有空还给我。像不像他？我们的小鱿鱼？哪儿像啊？有小鱼，小鱿鱼。我好想去送爷爷，只是今天帮教授监考，抽不开身。你答应过的，一定带我去挪威看爷爷。我也正想邀请你，今年暑假一起回去。